大家好，最近这个货船搁浅事件被炒得沸沸扬扬，就是苏伊士运河那个货船。我们来看，刚好一个400米的船，它挡住了这个200米的河道，而这个河道呢，又是一个全球的经济命脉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它这个事件对股市有多大的影响，包括这个油价。我们来看卦，这个卦呢是咱们网友一个大神，真的是个大神啊！这个卦是他起的，然后我们就是共同讨论了一下。今天呢，我还是主要按他的思路来讲，然后跟大家分析一下。首先，这个初爻死水临玄武，玄武呢其实就代表运河，然后父母爻为巳火。巳火代表船，它伏藏于2爻之下。从象意来看，就是这只船搁浅于堤坝。6爻讲究的一个独象的效果，其实这个象来说还是很明显的啊。然后4爻死孙申金，它可以冲开这个2爻寅木，冲开之后来解救这个搁浅的船，解救这个巳火嘛。但是现在来看，死孙爻动化为空。也就是说，目前还没有什么方案，目前没效果。但是等到了现在是亥日是旬空的，等到了28号这个亥日来了之后，填时之后，就会有突破性的进展。为什么？因为四亥相冲啊，它就是冲动那个船嘛，亥那个巳不是这个船嘛，四亥相冲，把这个船冲动不是冲出来了吗？但是亥水同时呢又和这个飞神寅木相合，影响这个4爻申金对寅木的冲开之力。所以整体来看，美国时间28号是一个解救的非常好的机会，有很大的概率。28号有明显的冲动之力，但是好像冲的又不是太彻底。我们看吧，反正概率也挺大。28号如果真的出不来的话，就得等到4月6号申金来了之后，冲开这个寅木，冲飞漏伏。伏神不就是巳火吗？巳火不就是船吗？漏出来不就是被解救出来了吗？那这个事儿对股价有何影响啊？其实股价，我觉得股价的核心其实就是人心。事件的初期呢，可能人们心里比较恐慌，然后这个价格会有一定幅度的上涨，但是有了解决方案之后，大家心里都有底了，这个股价估计就该回落了。所以我个人觉得，可能这个事儿对全球的经济影响很大，但是对股市影响，起不了决定性作用，有的话也是很轻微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。希望大家多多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